嗨，欢迎来到今天的 vlog。今天是一个礼拜一晚上，刚送走大表姐。大家知道我要回台湾消息之后，就问我说可不可以帮他们带一些东西回去给家人朋友，因为疫情啊什么样的，很多人都已经很久没有回去了，所以我现在就要去跟悠悠还有学姐拿他们要带回去台湾给家人的东西。所以我这趟基本上就是跟一个货轮一样，带着大家的东西，满满的爱要回去台湾。那我们今天行程就是要去吃个面，然后再去吃鲜芋仙，非常完美的行程。走，你跟我介绍一下要带回去什么东西。我爸妈最爱喝的Emergency 就是一些 supplement 孝顺的对啊，银杏限定版咖啡，好可爱，粉红包包，抗敏感，这有那么难买吗？这有这边找，就是在美国真的比较便宜，也是很多人要品啦、真的大家回去都带这些。开，我们只好来喝一些乐色的东西。嗨，各位，我们将要去做一件我很常做的事情，但是其实已经好几个 vlog 没有去了，还有人在下面敲碗，但是我真的很想去，是什么？好，没错，我们现在就要去剪头发，走。Hello.耍废一个下午之后，我们想要再度出门去做 PCR test。因为我上次在这个地方做，它是在 Upper East 的一个小 booth。我猜现在全纽约的 booth 应该都很正常的，可是因为那家它的结果不到24小时就出来，所以我想说我这次就去原本的地方做，然后做完之后要再跟律师吃个饭，然后就要准备回来收行李了。走吧。我们现在出来 hang out 就是很爱随便看到 COVID test 就做一下，所以他今天跟我来经过，我真的想说，好啊，不做白不做，反正也不用钱，安全第一。来吃我的最爱。嗨大家，我刚跟我的前同事吃完午餐，今天也是一个非常冷的一天。我们等一下有个特别嘉宾，他就是一个很难约的人，一下跟我说昨天要来找我，一下跟我说今天要来找我，一下跟我说等一下来找我，一下跟我说他会再晚一点，所以我也不知道他真的会不会出现。然后我现在在等的这个地方就是纽约的 Ace Hotel 的 lobby， 这边就是一个非常 chill 的地方，给翻过来给大家看一下。如果大家想要在上班时间看一下纽约的闲人都在干嘛的话，就是来这边就没有错了。因为每次来这边都很好奇，想说这些人到底平常不上班都在做什么，你为什么来这边？那我们就看我们的特别嘉宾什么时候会出现吧。看来我们的特别来宾是到了。怎么会要见你一面这么难啊？根本剪头发太近了啦。你来纽约干嘛？不是你这个有乱讲话。第一上次跟洋洋合体之后，我觉得大受好评。我觉得我不能就是一直只能当一个观光客。趁洋洋不在纽约的时候呢，我就是 sublist 他的房约。你知道这叫什么吗？我们简称就叫金门踏户，鸠占鹊巢。你有看过那个 holiday？ 有啊，我刚才想说我们很像那个，我是绝对不会去住芝加哥的。你要不要住芝加哥？我不要，很冷。我家很大，我家很高级。Who cares？ 我带他来参观我家屋顶，怎么样？想住，想要当真正的纽约客。我现在刚好是夕阳时分，我明天的飞机，然后他要来 long stay。不要走。这个就是他接下来，你要来多久？一个月？就是、不知道，反正你又不收我房租，他受不了，他就可以走了。所以这个家就是他的。怎么会有这么好的朋友？来开 party， 地址在这边。来开行李试试看。然后现在完全还没有收行李，家里也没有打扫。你看那些我的衣服，然后这些东西。所以呢，我等下就要叫他帮我一起做家事。来到别人家住免费，就是要帮忙做家事。先脱衣服。脱啊。
你暖气开好强哦，很冷吼。我们刚刚点了外卖，要准备先折衣服，折完衣服我们就要吃晚餐了。你在纽约的最后一个晚餐，回台湾前，回台湾好好讲话。我刚才就闻这块很好闻啊。说到折衣服，然后现在开始在大 review 我的香水。我只能说，洋洋你真的是一个非常有质感的男生，你的香水都非常的好闻。因为我本身也有这一罐，看到你有这一罐，觉得 OK， 那我认同你。你是有些私人情绪在里面，你是否也有一点？那罐没有，其他罐有。但是我刚好发现一罐洋炮香水，这一罐那个我也很喜欢。洋洋说，因为我人就是看起来很凶，我就喷一些比较那么凶的味道，让人家觉得比较有亲切感。对，所以这个就偏女生，适合上班喷。Take my hand, we'll make it.Somehow we can miss out. I'm done living life with the lights out. 我觉得我收行李的习惯真的会就是逼疯很多人。我就是一个不到最后一刻不会收东西的人，我是一个 last minute packer 那种。你也是吗？我也是。所以现在就是我飞机是明天中午，然后要回去一个月多，然后我现在才开始把行李箱拿出来。我觉得很多人会看到这段就已经疯掉。我跟你讲为什么？因为我们就是那种要最后一刻整理才有灵感的人。我也觉得，所以我其实非常讨厌收行李这件事情，所以就是我会尽量压到不到最后一刻不去面对。然后其实我东西收很快，对，东西不多哎，就会把它说压缩在那个时间，然后一次做完，然后一次就是好就出门，就不会在那边多想说哦，我什么东西没收到，什么东西。但是我问你，你收拾好之后，然后回台湾之后发现啊，什么东西忘记带？很少。因为我跟你讲不会我虽然就是会很晚才开始真的收行李，可是在出门前的大概几个礼拜我就会开始在手机里面有个 list、到最后的时候我就会滑一次，然后把所有东西有收到的打勾，所以其实少带东西的几率不高。我是连写那个都不会写，我就是一定要，你就一定忘记带。你知道我忘记带过护照过吗？然后我到机场超崩溃。你赢。对，然后我就没办法回去，而且我就冲回家拿，然后再冲回去的时候，我飞机飞了。当然啦、之后就已经告诉自己说不行，那一定要写下来。好，所以我现在要开始来真的收行李了。我们这过的是什么老夫老妻行程？叫外送进来吃。吃饭喽，亲爱的。恶心。我人是很好，还切水果给你吃。我杀你哦！不要每次都乱讲一些东西。我是叫你称赞我贤惠的功力，不是讲一些有的没的五四三的。好了，水果真的很甜。你可以帮我码那个消息。你现在倒是对我很放心。我就早一天把你以前都不能讲的原因呈现放出来。你要多少我塞给你。你刚刚业佩说你收多少、洗完澡出来了。他刚洗澡一直在里面碎碎念。碎碎念什么？发现你的浴室也是火惊为天人的。为什么？就是非常的奢侈。怎样？还好吧。我会在我的影片里面公布大家，给大家看，大家自己去我影片看。大家再去看。我刚刚就在外面用电脑，他刚刚在里面就是洗澡，然后。什么？居然？你为什么要在里面洗澡的时候自言自语？对，怎么样？很干是不是？我就跟你讲说，你这样太干了。我本来是湿妹妹，都变干妹妹。委屈到你了是不是？超干。刚才说在我家每次都很渴，我不让你喝水吗？怎么？要喝就去倒啊！不要扇我！不要扇我！哪来的烂演技？你跟谁学？你表演老师是谁？你不要找我演戏，你不要找我演戏，我对演戏还蛮……你的表演老师是谁？算了，我比较喜欢主持。我对演戏好像蛮有兴趣的，这是多少就是那种踏进演艺圈人会讲的话。好了，谢谢。可以吗？我可以拖啊，我可以拖。就是邀请了一个欧巴上来家里，在那边走来走去，一下用那个，一下用这个。不是你不摸，你的皮都白色。然后一讲话就是一百分贝这样。摸你的时候就哎，好干哦。好啦好啦，你说你上次床上躺另外一个人的时候是什么时候？十一月初。谁？哪个野男人？所以我现在是老板，我现在是第二男友吗？不要再摆帅了，你做这个动作看怎么样？做做看。我在把你的那个形象都每次都弄坏了。要干嘛？就是很妩媚啊。这边怎么可能没有充电器？这边就有一个。他骗我说你旁边有那个
插座吗？他说没有。我明明就找到了，我真的不知道有啊。荷尔蒙真的要破了。挑战跟上一天的生活。他刚刚说我们家暖气一直咚咚咚咚咚很吵，他会睡不好，因为我很沉眠。睡不好的会是我吧？这个床超舒服，而且你可以一直咬都没有声音。你刚刚是讲干嘛要我以身试法吗？对，你现在咬，你看很安静吧？啊啊！哦，可以播吗？可以播吗？可以吧，我不知道。好了，大家晚安。大家晚安，明天机场见。哦，早餐见。再说一次，明天早餐见。晚安。